去把傅红雪的尸体给我拖出来。是。现在已经被华寒衣控制住了，这样吧，你来控制马芳林，华寒衣交给我。华寒衣武功高深，你一个人不是他对手。哼，华寒衣武功虽高，我陆小家在江湖上接了生意，也从没失手过。哼，全天下最快的刀和全天下最快的剑都到了。哼，华寒衣，今天你的对手可是我。你果然是一条死缠烂打的疯狗啊。好啊，那今天我要在你的脖子上狠狠地咬上一口。方玲，方玲，你是谁？我从来没有见过你这个人。华寒衣，我杀了你！我是在帮他。你看看我身边这个女人，她曾经是全天下最幸福的女人，就是你毁了她的一切，她现在的生命里只有痛苦。如今她的仇恨已经慢慢没有了，因为她可以得到她想得到的一切。仔细看看，你认识眼前的这个男人吗？回主人的话，我不认识这个人。那就让我告诉你吧。你眼前这个男人原本要娶你为妻，并且答应要让你幸福一辈子，只不过他骗了你。他不仅仅骗了你，还烧了你家，杀了你爹。方玲，不要听他的胡话，他都是在骗你的。闭嘴，有什么话跟阎王爷说去吧。不要伤他。
你们俩玩阴的，不等我是不是？可算找到你们了。你看，你们怎么来了？这么好玩的事儿，能少得了我吗？就这点招数，这就是天下第一剑，你还能再快点吗？后继，我分散他的注意力，你偷袭他。好，我要杀了你，马方林，要杀了傅红雪。停！住手！媳妇儿，你抱着别的男人干什么呢？我才是你的男人。你说你的心也太大了吧？你把自己男人都忘了？我跟你还有个三岁的孩子叫虎子，现在已经满大街跑，追着别人的孩子抢糖吃了。瞅你，把自己弄得跟鸡毛掸子一样，有你这样当娘，有你这样当媳妇的吗？看我不罚你今天晚上给我端洗脚水！你是谁？我说过了，我是你男人啊！听话，乖，松开他，乖啊！你们这帮骗子，我要杀了你们！琳琳，你没事吧？啊，没事。方玲，你走，把他引到屋子里，让他离开华寒衣的控制，也许我们还有机会。方玲，快走啊！走，走啊！让凤儿总算能为您做点事儿了。
你已经不是我斑衣教中人了，为什么还要这么做？不管怎么样，不管您要不要我，就算天塌下来，您都是我的教主。好，若有来生。 你还会跟着我吗？跟，我一定跟。走。 不在乎别人的性命，也不在乎别人取我的性命。可现在我怕了，你让我懂得，原来活在这个世上这么美好。我害怕失去的，但如果有一天没有了你， 便也没有了意义。还记得这个吗？你跟我说过，如果有一天你真的不记得我了，叫我拿着这个回来找你，你一定会记起我的。 这个东西拿着，到时候带着他过来救我。如果我不记得，把他给我看，我一定会记得的。凤玲。 不管我们以前发生了什么事，我只知道，我要杀的人是傅红雪。凤玲，凤玲，傅红雪，她已经不是你认识的马凤玲了。走，快走，走啊！ 笑什么？我笑。你知道出钱叫我杀你的人是谁吗？谁？就是现在躺在棺材里，你最心爱的女人。我不信。好，趁着我现在还有一口气。 最后来一次决斗吧，受死吧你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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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知道你一直恨着我，所以到死我都得不到你的心。我感谢老天爷让我有这个机会遇见你。若是有来生，我愿意一辈子留在无名局看着你，最初绝代陆小佳。哥哥，苏同学，琳琳，去救你哥，我们拖住马芳玲。好，那你们要小心啊。苏同学，哥哥，你没事吧？方玲，走，快走！哥哥，你醒醒！我知道你不会有事的，你赶快起来，青梅，再给我唱一首歌吧。只要你不离开我，我一直给你唱。你就是陆小佳吧？有本事跟我比试比试，我非戳你几个窟窿不可。这么可爱的姑娘，怎么说话凶巴巴的？
一切该结束了。娘，娘，你要干什么？你不能杀了他。我必须杀了他。娘，我求你了，不能杀他。红雪，你看清楚，这个女人已经不是你的芳龄了，她现在身体里住着一只魔鬼。娘，曾经我的身体里也住着一只魔鬼，可是她并没有放弃我，所以现在我也不能放弃她。这是我们最后的机会，傅红雪，你的芳龄已经回不来了，你醒醒，她回不来了。别做无用功了，娘。对不起，娘。我知道我很自私，我也知道芳龄可能根本就回不来了。可是我不能让她死，我真的不能让她死。我欠她的太多，她今天变成这样，全都是因为我。所以现在，哪怕还有一丝的可能，我一定要救他。对不起，娘。娘，傅红雪说的对，爱人远比杀人更重要。爱可以拯救一切，也可以拯救自己。天宇，尽管我不愿意承认，但他们两个说的是对的。如果我们当初知道这些，也许许多事情都会不一样。娘。窥探出他的秘密，他并非无法毁灭，而是想毁灭他，就需要有一个人和他同归于尽。红雪，娘这辈子欠你的太多了，能还你的就只有这些了。一定要救回马芳龄，你一定要好好活着。叶开，你也要好好活下去。
你怎么样？娘，你没事吧？冬雪，风铃呢？你快去救风铃。娘没事儿。娘，你去救风铃。娘知道他对你很重要。放心吧，娘没事儿。娘，傅红雪，你快去，听娘的。放心，娘没事儿，娘不会有事的。去啊，快去啊！娘，你在这等我，等我。记住你说的话，你说过回头生个大胖小子。凯儿，夜有满草，傅红雪呢？马芳玲呢？Thank you.
方玲，我答应你的，我们要永远在一起，永远在一起。情到深处方知多少，用一生只为换你一笑。生在乱世，我不想去想昨天的事情，也不想去想未来的事情。今天就现在，只有我和你，只有我和你。天上的风声吹过，阵阵如刀。你是浪子，爱上了我却忘不了。如果这就是宿命，一早就能知道，我们不要遇到该有多好。不管以前发生过什么，现在都已经过去了，我们就把那些事当成是一场噩梦吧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会拥有全新的生活。听过不少，而我却只记得你的好。生不逢时的爱不能到，方玲，我认真的问你，你愿不愿意跟我离开万马堂？你就算是问我一百遍，答案也是一样的。不管你去天涯海角，我都愿意跟着你。你是浪子，爱上了我却忘不了。如果这就是宿命，一早就能知道，我们不要遇到该有多。红雪，这就是老天给我们的缘分。也许我们这辈子注定不能在一起，答应我，无论发生什么事，无论我在不在你身边，你都要勇敢地活下去。答应我，你一定要答应我。傅红雪，我爱你，若有来生，